朋友们，大家好啊！今天是2026年的4月29日，星期三。那么今天呢，已经是4月的最后1、2天了吧，马上就要迎来5月了啊。之前我看到啊，有的网友就说，他说，你的这个股市啊，实在是预测的太准了啊，分析的太准了。你一卖那个股票啊，马上接下来就股市下跌了1星期，对吧？其实呢，具体的一些分析什么的啊，我在上一个视频里面呢，就是我减仓了一些股票呢，这里面已经讲得很清晰了啊。那么今天这个视频呢，我就不聊这些很细节的东西，是吧？啊，我觉得这个都不重要，这个其实只是你理财就是路当中的一条很小的这种插曲啊。今天我要聊的是一个我认为非常重要、非常有价值的，就是结合我自己的这个人生的经历，我看到的一篇关于分析沃伦·巴菲特先生就是我们俗称的股神巴菲特，他成功的几个要素啊。那么这篇文章呢，我看了以后我非常的有感悟啊，因为我自己呢也是一个新的移民，对吧？就我从这个亚洲千里迢迢跑到一个陌生的国家，跑到欧洲语言不通，人生地不熟，和很多新的移民一样就是经历了就是一开始就很兴奋，是吧？然后到处这里看看那里玩玩然后呢逐渐的发现这个口袋里面花的越来越少了但是也没找到就是说可以去赚钱的门路，对吧？然后呢就过了一段消费降级甚至这个人生的也有这种降级的这种低谷的这种感觉，对吧？直到呢就是我开始就是应该说一下子醒悟觉得呢要以这个理财以这个投资为最终的这个人生的转折那么通过了2、3年的努力那么我实现了，应该不能说是这个大的成功，对吧？但是小的成就应该是有这么一点点的，所以我内心呢其实是首先是感激，对吧？就我对这个巴菲特先生我觉得这个世界上就其实真的成功的人还是真的是愿意分享的人，他真的把他自己的成功的这些东西呢很无私的告诉大家，但是能不能去做，能不能做到，能不能领悟这个就看每一个人了其实呢有很多时间我觉得这个世界是多么的不公平，对吧？有的人你生在一个好的家庭富裕的家庭，有的人一生下来就是一个战乱的地方，什么这种非常穷的地方，对吧？但事实上呢，有一个东西就是时间，时间其实给每一个人是公平的就每个人都有这么多时间，就看你去怎么用，对吧？所以我非常的就是很想抽自己一下就是说我过去居然说过我要消磨时间这种鬼话就是这个时间实在是你就嫌不够用，你就觉得人生这个时间太少了，你一定要充分的去利用好吧？那我们就言归正传首先呢，就巴菲特先生他成功的很大的一个要素就是投资要趁早这个投资要趁早呢，就是说他9岁的时候他就理解了复利就是复利投资，然后呢他就开始了投资，因为他的父亲呢是一个这个股票经纪人总之呢他就很早就了解这个股票这个事情那么我是深有感悟，大大的有感悟因为我过去呢其实在我真正的就了解到股票或者说期货投资这些东西呢，也是在我20多岁了，就25岁以后了
那么一开始呢，我和很多人一样，都是很莽撞的，就迅速的在这件事情上亏损了很多啊。然后呢，我就开始觉得这是一个骗人的东西啊，就这股市就是赌博啊，就投资理财全是赌博，全是骗人的啊，都是，反正就不是我们普通人可以去做的一件事情啊。那我当时就我自己的事业，对吧，稳定的啊，一年有不少的收入，我就觉得，哎呀，我千万不要去碰这个东西。再加上呢，就是啊，就我遇到的一些人，其实遇到的啊，大部分呢也都是失败者啊，就是在这个领域里面失败的人啊，他呢就给了你一些更消极的一些言论嘛，导致呢就是我把这个东西就认定啊，这是一个骗局，千万不能去碰这个东西啊。那事实上呢，我觉得呢，每个人都会经历这一切的，不管是就是巴菲特还是别的什么投资者啊，因为我看了很多这个投资者的这个书嘛，每个人多少在这个股市当中或者说投资这个事情当中都会有亏损的。就算不是这种金融类的投资，你做实业，你做公司，你做饭店，你不管投资什么领域，你一开始会成功吗？对吧？不可能。就算你一开始是成功的，你过程当中还是会遇到失败的。所以呢，其实我觉得越早的进入这个领域呢，去了解呢，它有非常重要的价值。最主要的就是什么？就是它能锻炼你的心态啊，因为当你就是很小的时候你就接触到这个东西，你后面就会习惯了，你会对这种亏损或者说你的心态上啊，你就不会畏惧，因为人在年轻的时候，在小的时候，你会更有就是信心对自己，对吧？我们总能看到就是人到了中年啊，到了或者说年纪更大一点，人就开始哼哼唧唧了啊，不管是信心啊，不管是各种各样的这种对世界的看法啊，对自己的信心啊，对自己的未来啊，就会觉得志气啊、勇气没有年轻的时候那么的胆大，是吧？所以我觉得越早进入这个、接触这个是非常有价值的啊，这个比你晚了接触要好。那么很多人就会问，你看你是40岁以后你才开始定下来你要搞这个事情，是吧？你要搞这个投资理财对，没错。但是呢，我之前的那些早期的那个接触呢，那些东西呢，其实还是给我我觉得奠定了基础。就起码上我的心态上，就我对这个亏损这件事情对投资遇到的这种心理上的障碍我会比就是说从零开始要好很多。所以呢，我觉得呢，就是不管你是多大年龄，对吧？你现在是30、20还是40还是50，其实你都可以接触投资领域。但是呢，就是说早接触是更好的，对吧？那你像巴菲特先生，他从他9岁开始到现在90岁，那么他接触了这么多年接近一生，那么他呢创造的价值、创造的回报，对吧？就是首富这样级别的就是1000多亿美元吧。那么你如果从40岁开始，从50岁开始，或者从30岁开始，那么你就开始学习，对吧？像我这样那么你不说几千亿美元，对吧？你就1亿美元就你的人生从此有巨大的不同所以我觉得早接触很重要很重要第二点呢，就是复利思维复利思维。复利思维呢，其实简单的来讲，对吧？就是说我们赚点钱，然后再把它变成更多的钱，去不停的滚雪球一样的去赚钱，是吧？但是呢，他的这个巴菲特的这个复利思维呢，其实它是有一个本质上的不同的
它的意思更全的来讲，其实是投资更有价值，安全系数更高啊，更看重复利啊。因为如果按照早期巴菲特啊他说的，就是我一年可以赚100%的收益，那么就是每年保持这样的复利的话，那岂不是他的资产比现在更多，对不对啊？那为什么就是他所讲的这个复利呢？其实，我想作为一个投资者来讲，对吧？因为他是一个投资界的大佬嘛，他不可能说什么什么股票不好的、骗人的，什么什么股票是好的，对不对啊？因为这样讲的话，我觉得不符合他的这个地位啊。所以呢，他的意思其实很明确，就是说要投资安全系数更高啊，但是可以慢一点，可以走这个复利的价值啊。当然了，就是他的合作人、合作伙伴，对吧？查理芒格先生呢是更提倡这个啊。那巴菲特早期呢，他想的也是一年要赚几倍啊。那我现在呢，其实为什么我上次我说我要减去杠杆啊，然后呢，未来我的思路呢，我也会越来越往就是巴菲特先生讲的这种复利思维，更提高、更安全的系数呢，来这么做啊。因为我觉得是这样的就是说，你每年赚20%、50%这都没有关系，但是呢，一旦你亏损50%，或者说你买到一个退市的公司，那么你就一下子变成零了，就损失了，对吧？所以很多事情，就为什么说就不要去赌博呢？不要去，就像比如说我之前说这个移民的事情，我也说过你把你所有的钱投资到一个你未知、你并没有生存过的一个地方，你一下子全花完了那你到最后就你面临的这个风险就很大，是吧？你不如是先就是学习语言旅游看一看对吧？就你要先了解这个我觉得也是一种复利的思维，对吧？那么还有一点很重要的是什么呢？就是说你要结交良师益友这一点呢，其实我之前的视频也分析过一些但我现在觉得呢，这个是很重要的就像其实我生活当中我不太和就真实的人去花很长的时间去交流了那为什么呢？并不是说就是我不喜欢跟朋友交流交往，是吧？因为呢，时间很宝贵那么我有看不完的书就因为我有那个电子书嘛，里面有几千册书那么我觉得呢，这些东西我就越看越有味道，我就越能够觉得分泌多巴胺我就很高兴，很愉快所以呢，我慢慢的我就觉得这些不存在的人这些书籍里面的这些人，他是我的良师益友就我每天我都觉得好像我又打开了新的世界的大门，我学到了更多的东西这个我觉得很重要，因为如果就其实结交这个良师益友，换句话来讲，就是远离什么？远离那些负能量的人，对不对？因为生活当中你会遇到很多负能量的人，其实他给你提供的东西完全没有意义，完全没有价值这个我也实话实说。所以呢，就是我现在对所有的一切的负能量的这种事情，我不再关注我也不再关心除非我有能力改变很多东西，对吧如果我没有能力改变这些东西，那我真的还是追求更多的正能量的东西因为这个世界是双面的，就是有负能量的东西，有阳光的东西，必然有黑暗的东西这是看你自己怎么去选择去关注的，对吧？所以呢，就是我觉得这点很重要，因为这点对你人生的积极的心态很重要这个我觉得就是未来我对孩子我也是要
要做到啊这一点的这种教育。那么还有呢，就是我认为很重要的一点啊，也是巴菲特先生说的啊，他的一生大量的阅读啊，然后呢，他早起啊，就这个其实很多成功的人啊都有说过，对吧？但我觉得这点很重要啊，就是一个人一生当中啊，我觉得他一定要每天保持8小时的这种睡眠啊，这个绝对不是胡扯啊。我之前也经常喜欢熬夜，然后呢玩游戏或者就是看什么乱七八糟的东西啊，那人的精神啊觉得很萎靡，早上呢就是醒不过来，就人是起来了，但好像脑袋晕乎乎的啊，一天到晚的就是没有，就是精神非常的集中。因为我现在呢就每天都很早睡啊，然后我很早就起来我就阅读啊，我就看有价值的东西啊，所以我一天我人的状态啊，我的感觉都很好啊，所以我觉得这个习惯呢值得保持一生啊。其实这些东西说起来复杂吗？并不是很复杂，对吧？主要的是看啊，就是我们要去能够做到啊。我觉得很多事情上我们缺乏的啊，并不是我不知道怎么做，而是我愿不愿意做，我愿不愿意坚持的去做啊。好吧，那我想呢，就是这个是我自己的分享啊，告诉大家，希望啊有志者，对吧？啊，希望就是也想积极向上的网友吧，啊，我们一起互相的努力啊，互相的共勉，好吧？那么今天这个视频呢，就讲到这里。